与之前的几场演唱会一样，周杰伦再次小鹿腹肌，展现自己的人鱼线。而在这次的香港站上，周董还入乡随俗，少有的唱起了一首粤语歌曲《冲上云霄》主题曲《岁月如歌》。别看周董在现场唱得那么淡定自若，私底下的他为了演唱这首粤语歌，周董可是费了一番心血。嗯，是陈奕迅的歌啊、哦。嗯，那个，但是要变成广东话，我觉得哇，好难，我练了好久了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唱广东歌有一种不一样的感觉。我觉得唱完这个广东歌之后，心里的压力没有了。而在周董唱到一半的时候，香港演唱会的第一场表演嘉宾也揭开了面纱。热播剧《冲上云霄二》翻红的张智霖现身力挺周董，更在周董的考验下与之合唱了一曲《这是情歌》，安静让人惊喜不已。